真的是用 我最后一丝力气这样，不要跟我说话，然后这样，那我随机播放，还要放音乐，就是你平常听的随机播放，还是有，还是给我音乐，我们就赶快下水，咚咚咚咚两个下水，然后这样抓着我，下了水应该是3:30，我剩了一个小时哦，一台是一个小时。哇！我泡到手都皱了，这么久，那真的很痛苦哎。我先说，我进了水里面，真的那种痛感会消失很多。然后下水之后，因为我们是温柔生产，医生也不会帮你这边挖啊拉啊什么，就不能有外界，不能有外力。还会挖？还会挖啊拉啊抠啊扯啊捅啊砍啊，拿电钉啊哒哒哒哒哒。助产师会在旁边给你一些小提示，会给你一个幸运饼干，然后你咬一口之后打开，说脚打开这种小提示，没有啦，他就是会给你一些，就是说你现在应该要蹲着，或者是你应该要什么姿势，然后哪里要放松，然后基本上大部分时间他都在这岸边呼喊，放轻松哦，来一二三，来加油加油，你可以做到的，加油，剩下的东西你就要自己搞定，就躺在那边出力。我真的已经再也使不出任何力气，可是震动一来就开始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好痛，真的是啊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形容那个痛。女生就应该知道，女生生过小孩，如果你没有打无痛的话，你大概可以知道。但是男生的话，你就是想看看，就是大概有两匹白马从那里冲出来，就那么痛。然后就这样子，然后就一天，我感受到他差不多在往我子宫颈那样挤挤挤挤挤的说，妈妈好棒好棒，来你手摸，他这样抓着我说，来妈妈你手摸，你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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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头了吗？我很想抽开，我说我不想摸，真的就是摸到就是头发，他还叫我看，你也摸，我没有摸，他叫我看，他叫你看，啊你看了吗？我拒绝了，然后我就可以摸到就是大概这样。的大小的软软的那个头皮软软的感觉，嗯，我要怎么形容那个感觉呢？不要形容，摸毛肚已经有50元硬币这么大了，你摸，然后我这样，哎，阵痛又来，我就再爆，那颗头是这样，那颗头伸出来。我人生我从来没有想过说，我以为偷出来了就是会偷出来，身体出来，没有偷出来，就只是偷出来而已耶，就这样，不卡在那。然后我心想说，嗯，就这样吗？没了吗？就卡着。然后说好，妈妈是不是阵痛没有了？然后我就这样，嗯，好，那没关系，你休息一下。卡在这里合理吗？欸，我在泡在水里哦，我女儿头就这样卡在那个地方，这样我还可以感受得到，她就这样子哦，转在水里面转头的感觉，觉得实在是太诡异了，实在是太怪了，就是这边有一颗头，然后她就很像鬼片，然后就很尴尬，我老公，然后助产士，还有那一颗头，她很宁静。没有任何阵痛的感觉，然后助产师这时候就说：“啊，妈妈，如果这样你会累的话，要不要先喝一杯水？”然后我想说，也太奇怪了吧？可是也不是不行啦。然后就这样拿起那杯水，这样阵痛来了，阵痛来了，好，就啪，最后就。小孩就这样滑下水里，但他没有撞到那个浴缸，他这样滑下水里，那助产师就马上把他这样捞起来，然后放到我的胸口上，然后那时候就觉得，可是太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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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整个痛感就这样瞬间消失，来到了天堂，你知道徜徉在一些海滩的感觉，我还在享受这其中，我就哎。欸回过头来才发现，哎、欸，我身上有一个小 baby， 他也没有哭，他就这样子看着我，然后我这样看着他，然后我就觉得
因为我一直以来我都会就是生产前都会看人家生产的影片，然后就说每一个人都就是看到宝宝然后会哭啊什么之类的，我当下真的是完全不想哭，我是觉得太爽了太爽了，我做到了，十个月的屎我拉出来了，就是这么的痛快，完全一点都不想哭，然后就这样躺在我身上，然后就嗨嗨，然后就摸摸他，然后我就给我老公看，你女儿，嗨嗨，然后就讲，又有一点小阵痛，然后我就随着，就是顺着那种小阵痛的感觉，再把整个胎盘排到水里，所以我的原本那个水都是很清澈的，最后那个水后来看起来全部都是血，就是因为我把胎盘也排进去，然后就叫人家把那小孩带走，然后我还在太爽，我整个一直在讲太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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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这样一站起来。那个血就这样哗哗哗哗哗哗，你生完之后，他就会让你到产台上再去看你的会阴有没有就撕裂伤，然后要把它缝合这样子，太爽了，太爽了，太爽了，然后就跑到产台上，然后医生就说，哇，妈妈你连胎盘都自己生嘞，真的是太厉害了，然后就这样要帮我缝会阴，就觉得我现在才置身在天堂那种感觉，就好开心哦，躺在产台上。结果他一缝，我整个就是很明显的感受到，他就是拿针刺我下体，然后一直在那边呱呱叫，我说好痛好痛好痛。然后他说，怎么会这样子？你该不会生小孩不怕打不打无痛也没关系，该不会阴影在缝会阴这一关吧？然后我说不行不行不行，我真的觉得太痛了太痛了太痛了。然后他就你等我一下，我急扣一下我们的那个麻醉医师，不然我帮你弄一个三秒舒眠麻醉好了。然后我就感受得到这样凉凉的一点点感觉，这样进来，然后我就这样瞬间这样下下的睡着，然后所有的人事物就这样稍微的小静止了一下，就没有痛的感觉咯，就说他缝完我都还知道那是大家发生什么事情，就醒来了。然后我觉得哇好棒好嗨哦好兴奋哦，然后他说啊，这就是我们的五秒小麻醉。然后我觉得啊，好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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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团购一把，团购一把，真的是要团购一把，太赞了！就这样缝完就结束了，我一切都还在好棒。可能那个舒眠麻醉让我有点太嗨。过了一阵子之后呢，就有个护理师走过来说：“你要不要上个厕所？”我说 ：“OK 啊，好啊，好啊。”他说：“那你要小心哦。”我说：“没问题。”我跟你讲，我现在整个人状态超好，我整个人超舒服。刚刚用了一点什么，整个人超舒服。说你确定？你要确定吼？我说没问题，我现在我还可以去骑单车哎，就自然而然就咚咚咚咚下来，我去上厕所。然后我说 OK OK， 我才跟他讲完 OK OK， 我站起来的时候我就这样嘣，昏倒在厕所里面。因为我太兴奋，我太嗨，应该是我本来就是有一点小小的贫血，然后加上那时候失血过多，然后就昏倒了，然后下一秒我就这样躺回去病床上，这就是我完整的一个水中生产的经历。我想要分享一个我老公觉得还蛮感动的事情，就是我生完了，因为我老公他就在我后面嘛，就是一个把你变成成功的背景哎。要偷了你的爱好，把你变成成功的背景，哎哎哎，我就想知道他有什么感觉。我觉得水中生很棒，是可以感受到妈妈在生小孩的时候的那个痛，那个感觉，好像痛在我这边一样。因为他是完全抱住我嘛，然后就是一直拉着我，然后我身上所有的肌肉在用力，他都可以感受。那我在那边就是狂抽搐的时候，你是怎么想？我说太夸张了吧，暗自窃喜，好没品、啊，这女人有这一天啊，好没品啊！觉得他这样讲已经蛮感人的话，他很想要赶快打电话给他妈妈，因为他想到他妈妈这么怕痛的人，生了两天，生了他。我还觉得有一个优点，就是我觉得恢复的很快，除了我昏倒那一趴，后来我就大概就是照干那杯，是不是气色超好？我每个朋友来看我都吓一大跳。总结一下，我个人觉得水中生产最好的好处，就是因为它是从你的羊水中，然后滑到水里面，再很温柔的趴在你身上，等于说它在来到地球那一刻，其实是非常的温和的，然后也非常自然。
而且在这个 moment 就只有爸爸妈妈跟小朋友，其实你们一起共同经历了很自然而然生产的这个状态，没有什么外界的侵入，也没有人去打扰你们，就非常疯你们三个人。然后我觉得那一秒很美妙，然后你会永远记得那一刻，就是三个人在一起的那个 moment。 但是呢，我个人认为水中生产很考验一个人的意志力跟体力，因为其实助产师他只能给你指令跟动作，不像你在产台上，可能医生可以帮你啊切啊，或是推挤啊，还是刮啊抠啊捅啊，就是没有任何建议，真的是只能靠自己。对，所以这就是我个人的一个水中生产的一个经验，然后提供给大家。如果你们对水中生产有兴趣，或是有其他疑问的话，可以私讯给我。什么？你要去助产吗？我可以帮你加油，加油。